小心哦，后面的小心。可以看到非常多新鲜的新鲜的鱼其实我们今天来到永安渔港，最重要的是要吃部长来，我要接来看。我们要麻烦我们这边到鱼丸区，大家往后退。接下来，其实我们可以看到部长跟这个市长，我们要一起来做鱼丸。这是要先把它肉把它弄起来，然后比较有弹性，对不对？要用虎口。哦，有没有？来，请款买。它要揉成圆形。为什么我们今天要做鱼丸？其实是有一个小小的象征在里头的，就是代表部长带领着我们，让台湾防疫完胜。哇，掌声鼓励。这代表台湾防疫完胜。完胜，没错。当然呢，要请部长跟市长就稍微品尝一完胜。那圆圆的鱼丸就象征不断的有嘉玲出现。好，这个完胜这看起来像零啊。对，完胜就跟嘉玲是一样的，吃一口。好，台湾完胜，完胜。部长觉得好吃吗？那我要用客家话教你，然后讲好食。好食呀，好食懂好食，防疫完胜，桃园安心游在，那健康生活 say hi， 非常好，掌声鼓励。结束了，我们要去下一个任务了。红狗沙，豆瓣红狗沙。红狗沙，因为这个红狗沙是永安。正在吃。好，正在品尝当中，不要打扰一下。现在改成品尝中。品尝中是不是？好。的此时此刻品尝中。好，我刚才吃好，我觉得豆瓣红狗沙因为豆瓣也很好吃，那个红狗沙也真的就是那样种Q Q 的味道也非常好，其实大家都可以来品尝。那没有办法每一样都吃，不过看起来这水蜜桃也很好给它吃。那这个咸炒米然后咸炒米然后。不过每一次这媒体在这里，大家都不能吃，就我们在吃，对不对？那我讲个金潘水也出来。好，大家以后等一下我们找人在这边吃好了。开心了。好，部长的爱守护台湾所有的人民。这是复兴区的水蜜桃，5月产，对，它是特别在5月产，所以叫妈妈桃。那我们在这边就是请市长郑文灿市长赠送妈妈桃，代表着感谢部长精准的防疫，然后呢，像妈妈的能量，像妈妈的力量一样，疼惜着我们所有台湾的人民。布拉提，新鲜的布拉提，好，要补充蛋白质，补充。这个红狗沙我等下加，等下前后加，今天东西先挑剩。其实台湾是一个宝岛了，物产非常的丰富，那人文也非常的丰富，而且我们应该在台湾里面多旅游。那尤其在永安渔港永安渔港里面我看起来是东西很多，刚才的鱼丸跟刚刚这里面这么多的一个丰富的产物，我觉得台湾是宝岛。那桃园有离后了永安渔港站没有，以前我没有来过这个地方所以台湾人就是安尼嘛，大家拢想要出国去耍但是连台湾都无行到真头就是所以我们这样特别来介绍台湾一个足迹好所在。那这段时间出国不方便，那把要出国玩的精神放在台湾玩我想是最要紧的。市长也觉得说，这阵子自己当这个导游，把台湾走透透，然后介绍所有地方。还是不务正业大家盛情难却那不过我真的是觉得大家可以在台湾里面多走走真的是很多地方都非常的棒。光是物件不赶快的物件就吃不了那更不要讲说我们的人文风土人情，很多可以值得大家去的地方。好，希望我们台湾这个永保平安，就是永安渔港的意思。
我们刚刚做的鱼丸就是台湾完胜。我们陈时中部长这个来到这边带动了防疫新生活、防疫安心旅游，欢迎大家来桃园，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车子就走了。等咱这里渔港但是我们这个渔港是刚好。部长可以跟市长谈话，谢谢。好，那转到不好意思，可以转到后面来哈。好，要转一下那边。右边我们客委会跟市政府正在做海螺广场，就客家渔业文化馆。嘉义圣诞海岸线非常漂亮，刚刚进去。这个渔港算是少数过来的。而且离岸风，加马西安站台湾陆渔会的。